这是我的学院，法国蓝带学院。旁边是漂亮的草坪，后面是刚才那个多功能运动中心。这是我们的钟楼，所以上下课就会有铃声。钟楼后面是更大的一个草坪，不过我们学校的草坪是不让人踩的。OK， 看看，对，这里又看到我们学校白色的建筑，这是白色的建筑，然后那个窗户啊有蓝色的边，不是那么清楚。OK。好大的草坪，对，后面在树的后面就是刚刚那个运动中心，钟楼 ，OK， 所以穿过钟楼，然后走到我们的教室。其实学校没有太大，但是很方正，很清楚，就是我正好慢跑绕一圈刚刚好。然后除草的工人好可爱哦，他们会跟我打招呼，还跟我加油。现在是下课了，所以你会听到一点点声音，然后看到一点点学生。哦，刚刚上课的时候，整个学校好像没有人一样。大部分的学生都穿着厨服，你看他们，因为这是参旅大学，所以他们有的人是念餐饮，有的人是念观光，或者是饭店管理，所以像他们应该就是念餐饮，所以他们穿的是厨服。我们也是穿厨服哦，每天都穿厨服。这是我们的学院 ，Le Cordon Bleu。我看他们穿的像饭店，对不对？他们应该是观光。他们是高雄参旅大学的学生，国立的学生哦，他们很棒，他们都好年轻哦。是蓝带的学生，像我这样的学生，大概年纪都比较大一点学料理的人年纪比较大，学甜点的好像也比较年轻。这是我们学院。那我是从后门进来，这是南侧门。我找到一个我可以在那里看书啊，或者是喝咖啡呀，或者我带我自己的午餐来野餐的地方，就是这里。因为这里有树荫嘛，所以不会太热。对，我觉得不错。OK，手背加油！